北京时间6月5号，美国劳工部公布的数据显示，五月份非农就业人数增加了250.9万人，好于预期的-800万人，失业率由四月份的14.7%下降至13.3%。值得诧异的是，该数据远远超出了此前美联储、华尔街投行和美国经济学者等的预测。可以说，在仅仅半个月里，美国五月的大小非农数据就发生了惊天巨变。这一数据引爆了美股。北京时间5号晚间，道指收涨于800点，纳斯达克指数创历史新高。就连特朗普都专门发推特自夸，把这一份数据归功于总统的工作干得不错。美国媒体也把该数据形容为一份惊喜。单月增加的就业人口创历史记录，让美国民众期待美国经济的至暗时刻已经过去。不过，这场狂欢还没持续多久，特朗普和美国民众就被打脸了。北京时间6月6号，劳工统计局官网发布的每月就业报告显示，由于分层抽样错误和数据收集的错误等原因，此前的数据可能将失业率低估了3.1个百分点。这也就是说，正确的美国官方失业率将达到16.4%，这比四月公布的失业数字还要惊人。其实，在美国还没有出来澄清错误前，就有许多网友对这一数据表达了质疑。美国的非农数据太出乎人意料了，难道除了那么多新冠确诊患者以及参加抗议活动的人，美国大部分的人都偷偷复工了？从真实数据来看，美国经济仍在下滑，离就业数据真正转好还相差甚远。据美国官方6月4号数据显示，美国四月进出口总额3520亿美元，创2010年以来最低，进出口赤字涨至494亿美元。经济学家更是指出，进出口赤字的扩大或将拖累美国二季度经济。在此背景下，中美经济的增速差距或将进一步拉大。事实上，美国国内现在正面临着多重矛盾和问题叠加。一方面，从三月份以来，美国的失业人数已经超过4000万；另一方面，美国的新冠疫情还在蔓延，死亡超过11万例，确诊还在持续增加，而席卷全美的抗议活动还有可能让疫情形势再次恶化。据国会山报道，当地时间6号，美国各地抗议人数已经达到创纪录水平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美国经济在短时间内很难恢复正常。